自性，造作一切过失罪业是妄心所造，不是真心。真心从来如如不动，真心从来没有过失，这是自性界。起性论云：已知法性无染，因五欲过故，随顺修行戒波罗蜜。心地无痴自性慧，心体是光明，清净平等的，能生一切智慧。只不过我们现在是在迷，好像这个能力不能现前，实际上这个能力没丧失，只是把真知转变为不知。所以知与不知是一不是二。这些道理都在大乘经论之中，我们要细心去探究。探究实在讲只能得一个仿佛，如果要证的，必须依照理论与方法认真修学。心地无乱自性定，这些道理最浅显、最常说的，不过于大乘起性论说得非常透彻。真如本性从来也不迷，从来也不乱，可见戒定慧是天然本具的，不增不减自金刚。在圣位成佛了，戒定慧并没有增加一些，纵然堕落在阿鼻地狱，我们自性的戒定慧也没有缺少一点，不增不减。金刚是比喻，所谓是金刚不坏身，是指我们真如本性坚固、光明、洁净。生去生来本三昧，这句话是针对常坐不卧而说。因为一切行住坐卧，来去自由，无不在定中，正是所谓那家常在定，无有不定时。慧海禅师说，妄念不生为禅，作见本性未定，这是禅定很好的解释。成文记毁谢，乃成一计，五蕴幻生，幻合就尽。回去真如，法还不尽。智成禅师听了六祖开示之后，非常感激，后悔过去多年来无法悟入真实的境界。于是他也成了一首记，这首记是他的心得报告。五蕴幻生，五蕴是色受想行识，也叫做五阴。心经云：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他这个心得与心经相仿佛。幻合就尽，幻不是